各位朋友，在正式开始之前，我先请大家闭上眼睛，在脑海里回答我一个问题：此时此刻，你们家里的冰箱顶上究竟放了些什么东西？这个问题听起来微不足道。这些年我走遍大江南北，每次去朋友或学生家里做客，总会刻意看一眼他们的厨房和餐厅。结果我发现，现代家庭冰箱顶上出现的杂物种类之多，简直可以开一个小型百货商铺。有的家庭把日常吃的药品、保健品全部码在冰箱顶上，因为觉得放在上面醒目，每天拿取方便。有的家庭把零食、饼干盒往上面放，冰箱顶成了零食收纳台。还有的家庭把冰箱顶当成了废纸杂物堆放处，没看完的报纸、过期传单、买菜回来的塑料袋，一层一层叠在上面。更常见的是，很多人喜欢在冰箱顶上放一盆塑料假花或者工艺品，觉得这样可以让冷冰冰的机器看起来有些生气，甚至以为能够招财。现在请你停下来想一想，你家的冰箱顶上是不是也放了这些东西？如果是，那么接下来的内容可能会彻底改变你和你家人的财运轨迹。今天我坐在这里，就是要极其严肃地告诉大家一个真相：你以为完全无所谓的生活小习惯，正在偷偷损掉你整个家庭的财运，甚至在悄悄损掉你和家人的身体状况与精神状态。这不是怪力乱神，而是我们老祖宗流传了数千年的最高智慧，《易经》里精妙绝伦的能量法则。这是经过成百上千个真实家庭验证过的铁律。先不要急着反驳。今天我们不谈冰箱的机械原理，而是要从宇宙运行和空间能量的维度来教你如何不漏财。在探讨具体禁忌之前，我们必须把一个根本性逻辑搞清楚。把时光倒流几百年，在古时候，衡量一个家庭富不富足，老祖宗只看一个最朴素、最核心的东西：你家里的米缸满不满？米缸里装的是粮食，粮食就是命，粮食就是钱。米缸满代表着仓板实，代表着这家人有对抗未知风险的能力。反之，米缸空了，人心里就会发慌，做事底气全无。那么到了现代，那个曾经决定家庭生死存亡的大米缸，作为物理形态确实消失了。可是它在家庭磁场中所承载的核心功能，真的彻底消失了吗？没有，它只是换了一种形式。现代家庭里那个真正承载着命脉与钱粮的现代米缸，就是你的冰箱。你仔细去想，冰箱是用来储存我们全家人赖以生存的食物的。在易经理论体系里，食物代表着养命之源，它就是财富最具体、最直接的物质表现形式。所以千万不要小看这个每天被我们无数次开关的方形铁皮箱子。在空间能量学和磁场风水的眼里，它就是你家里名副其实的暗财库。什么叫做暗财库？暗意思就是你平常根本不会刻意去注意它，可一旦到了关键时刻，这个地方所凝聚的能量直接决定了你和你的家庭到底撑不撑得过去。你的银行账户数字，你手里拿的精美钱包，在风水学里统称为明财库。而冰箱作为暗财库，才是你家里真正承载底气、奠定财富基石的地方。请记住一句话：明财库决定你赚的有多少，暗财库决定你剩的有多少。暗财库一旦守不住，产生破洞，就算你再有本事，在外面拼了命赚再多的钱，那些财富也会从你完全看不见的维度，像流水一样哗啦啦的漏得精光。很多做生意或企业高管的学生跑来抱怨，我明明一年的进账非常可观，可为什么就是存不住钱？我每次听到这种话，第一反应从来不是去翻他的生辰八字，而是问
你家里的冰箱现在里头放了些什么？顶上放了什么？这句问题往往就水落石出了。既然要用易经智慧来优化我们的暗财库，就必须用最纯正的五行理论来重新审视冰箱。冰箱的外壳是金属做的，内部最核心的压缩机、冷凝管全部由大量金属构成。所以从本体材质来论，冰箱的本质五行在易经中是毫无疑问的。属金，在八卦对应关系里，金属对应乾卦与兑卦。乾卦代表天，特性为健而持久；兑卦代表泽，特性为收敛而聚气。这两个卦象交织，给冰箱带来了一个强大的先天磁场特性，叫做收。因为能收，所以才能藏；因为能藏，所以才具备了聚财的天然能量。那为什么大家又会觉得冰箱跟水有关？因为冰箱在不断运转、压缩制冷的过程中，会产生大量冷气，冷气与空气中热量交汇凝结，就会变成水。在五行相生理论中，这叫做金生水。在空间能量学里，有一句铁律：山管人丁，水管财。水就是财富最具象化的象征。所以冰箱在易经能量学的视角下，本质上竟然是一台在家里24小时不间断运转，用纯粹的金去源源不断催生出水的超级机器。它是一台活生生的催财器和聚宝盆。但是光懂得金生水还远远不够。冰箱通过机械运转生出来的这股水，不是温润的春水，而是寒水。冰水在八卦中代表水的是坎卦，坎卦之水是极寒之水，是一种裹挟着万物往下沉坠的力量。如果一个家庭冰箱使用不当，导致这种阴寒之气过重，它就会形成一个负面的能量黑洞，极其容易让人的思维和运势产生停滞和困顿。这种过重的阴寒之气对应到现实中，会表现出一种可怕的磁场现象，叫做钱财进来了，但冷冰冰的出去了，财富赚到了，但像冰块一样迅速融化，留不住。所以冰箱在家庭风水磁场中是一把绝对的双刃剑，你用对了它，它就是你家里最坚固的暗财库；你用错了它，它就会变成一个在暗中不断吞噬你家庭财富的隐形破洞。今天我就要帮大家把这把双刃剑的负面锋芒彻底折断，把它的正面能量催发到极致。在继续往下读之前，请你先走到自家冰箱前，对照着看看你们家到底占了几条。第一大禁忌，冰箱顶上叠加微波炉、烤箱或电热水壶，水火交战，金库消融。这是我在现代城市家庭里见过最普遍、最致命的一种错误摆设。很多年轻夫妻一看冰箱顶上空着一大片地方，觉得不用来放东西，太浪费空间，于是顺手就把微波炉、烤箱或电热水壶直接往冰箱顶上一叠，还沾沾自喜，觉得非常懂得利用空间。各位，这种贪图省事的做法，在易经五行磁场上叫做水火不容，水火交战。冰箱内部冰冷，本质五行属金，生寒水是你家里代表收纳财富的金库，而微波炉、烤箱、电热水壶是通过消耗电能产生剧烈高温的物件，五行属于极度纯粹的猛火。你把一个散发着滚滚热浪的火炉死死压在一个需要保持内敛、寒凉、凝聚的金库顶上，在五行克制法则里，这叫火克金。在气场表现上，这叫水火在财库顶端疯狂对撞。你想想，你家里的暗财库天天在打架，
那股好不容易凝聚起来的财气，怎么可能在这种动荡的环境里待得住？火一烧，金就化；火一烤，水就干。这种极度混乱、冷热交织的暴力气场，最直接伤害到的，往往是这个家庭里的女主人。当这种磁场长期辐射女主人，她会莫名其妙产生一种无法挥散的强烈疲惫感，做事提不起劲，精神极度内耗，身体3天2头出小状况。人的精力一旦被拖垮，整个家庭的气运就会一落千丈。如果你家冰箱顶上正放着微波炉或烤箱，请你现在就去把它搬走，这是最容易解决，也是最不能拖延的一步。第2大禁忌，冰箱顶上堆满瓶瓶罐罐，尤其是药品与保健品更挂过重，财库被压。很多家庭虽然没有在冰箱上放微波炉，但把冰箱顶当成了天然储物架。药品、保健品、茶叶罐、没喝完的酒瓶，整整齐齐在上面排成一长排，甚至叠成2层、3层。很多人觉得这上面放的可都是高档燕窝、人参、各种维他命，代表健康的好东西，放在这里也是在提醒自己要注重养生。各位，大错特错。在易经能量学里，这叫压财。在八卦理论体系中，这种在充满能量的器物顶上进行沉重堆砌，叫做艮卦过重。艮对应的自然象亦是山，山的特性是沉重、静止、阻隔。你把一座代表彻底静止与静止的大山压在需要水气流动循环的暗财库上面，你家里的财富能量当然就会被彻底压制，动弹不得。落入这种磁场陷阱的家庭，有一个极其典型的财富特征，叫做做任何事情、谈任何生意，永远都差临门一脚。每次大项目要谈成了，签合同前莫名其妙卡住，每次职位要晋升了，最后关头被别人顶替，每个月工资刚发到账户里，还没捂热，家里就会冒出各种突发事件，逼着你把钱花光。而在这些瓶瓶罐罐里，危害最大、怨气最深的，就是药品和保健品。药是用来对付疾病、压制病痛苦难的工具，也就是说，药品的底层能量编码本身就带有生病、痛苦、有疾的负面气场。你把一堆散发着生病、有灾磁场的药瓶子，长年累月供奉在你家暗财库的最顶端，等于是在向宇宙能量散发一个极其糟糕的信号。这个家的财富核心正处于长期带病的虚弱状态。所以听我一句劝，今天就把冰箱顶上所有的药品、保健品瓶瓶罐罐全部挪开。第3大禁忌，冰箱顶上摆放红色假花、塑料植物或其他廉价装饰品，死气沉沉，火烧连营。还有一种非常具有欺骗性的错误做法，很多女主人或老人家觉得冰箱的大白铁皮看起来太冷清，于是去商场挑一盆颜色鲜艳的红色塑料假花，插在花瓶里，摆在冰箱顶上。他们一边摆一边想，红色代表着喜气洋洋，肯定能帮我们家招财进宝。各位，今天我必须给有这种想法的人当头浇一盆冷水。你这个做法在空间能量学里不仅起不到任何招财的作用，反而是对你家暗财库造成了双重破财大阵。第一重危害在于那个假字，塑料做的假花，不管做得多么栩栩如生，本质依然是一堆没有任何生命体征的彻底死气。你把一重死气沉沉的塑料死物供奉在需要生机滋养的暗财库顶端，等于是在告诉天地能量，这个家庭的财运生机已经彻底停滞了。第2重危害就在于那个红字，冰箱本体五行属金，是你的金库，而红色在颜色类象里属于最炽热的纯火能量。你把一整盆红彤彤的假花放在属金的财库上，
这叫火烧连营。这种火克金的恶性双重破财磁场，对应到现实中，最容易引来一连串防不胜防的财富损失，投资项目突然暴雷，合伙计划单方面毁约，家里接二连三发生莫名破财事件。如果你家冰箱顶上有一盆假花，尤其是红色的，请你现在就拿走，扔进垃圾桶。第4大禁忌，冰箱正对大门，或者摆放在气流直冲的狭窄走道上，财库横冲，财气溃散。前3个禁忌讲的是冰箱顶部的能量覆盖问题，这第4个禁忌涉及冰箱在整个房屋格局中的空间位置。在易经阳宅空间学里，对于财库有一个核心考量，叫做长风聚气。财库必须处于一个稳定、安静，能够让能量在其中沉淀凝聚的环境。它最害怕的就是动荡和横冲。如果你把冰箱直接摆放在一进大门正对着的玄关处，或者放在客厅通往卧室，气流对冲最严重的狭窄走道正中央，这在传统空间能量学里叫财库冲煞。大门进来的气流非常刚猛、迅速，你把暗财库直勾勾地挡在大门风口上，外面的杂气一进门就会像无形大锤一样砸在冰箱上，把好不容易聚集起来的财气砸得四散溃散。落入这种格局的家庭，在现实中会表现出一种极具戏剧性的财富宿命，叫做赚钱如春蚕吐丝，花钱如大水决堤。如果你因为现实条件限制不得不把冰箱放在客厅，也必须坚守以下3个原则。第一，冰箱正面绝对不能正对大门，哪怕只是错开一个角度，不让大门进来的气流直戳戳撞在冰箱门上。第二，冰箱背面必须死死靠着一堵坚实的实体水泥墙，这叫后有靠山，财库背后靠得实，财富根基才能稳得住。第三，冰箱左右两侧必须各留出至少5到10厘米的空隙，千万不要把冰箱死死夹在2堵硬墙之间，这叫财富被夹，气数窒息。第5大禁忌，冰箱内部塞满过期发霉的食物，或者常年空无一物，内库腐败，地气不足。讲完了冰箱外在的所有形峦禁忌，这第5个禁忌也是现代人最容易忽视的灵魂盲点：冰箱内部的能量状态。冰箱里面直接代表着你这个家庭在现实世界中的财富底质，你内部的物质状态是怎样的，你现实中的财富运势底质就是怎样的。现代家庭的冰箱内部往往呈现出2种极端状态。第一种，空空如也，很多在大城市打拼的年轻人，一年四季几乎从来不在家里开火做饭，冰箱一打开，里面干净的像艺术展柜，就孤零零摆着几瓶过期的饮料。这种状态在易经坤卦理象里叫地气不足，库空无物。你的暗财库内部常年空虚，意味着你的财富容器根本没有底厚，根本承载不了外在财气。哪怕你赚到一笔快钱，也绝对无法长久留存，怎么进来的就怎么流出去。第2种，腐败丛生，很多经历过物质匮乏年代的老人家，恨不得把全天下的东西都塞进冰箱，打开冰箱门，一股刺鼻恶臭扑面而来，冷藏室里塞满了放了3天都舍不得倒掉的剩菜，冷冻室里堆满了冻了1年甚至2年的僵尸肉。这些变质食物在能量编码里代表最纯粹的福气和死气，你这是活生生在自家暗财库内部培育着一肚子烂透了的毒肿瘤。这种恶性磁场辐射，轻则让家庭成员每天无精打采，运势低迷；重则直接引发出
飞来横祸、官司诉讼以及难以治愈的恶性疾病。所以，请你今天就把冰箱里所有放了超过1周的剩菜，开了封超过3个月的酱料，冷冻室里看不清日期的冻肉，全部扔进垃圾袋，然后把冰箱内部擦洗得一尘不染，再去超市买几把新鲜蔬菜、几斤新鲜水果放进去。讲完了所有禁忌，很多人可能会想，我是不是应该花几万块去买一块开过光的翡翠玉石，或者请一尊貔貅回来放在冰箱顶上？各位，真正有用、真正能够彻底扭转一个家庭财富运势的顶级风水法则，从来都不复杂，也从来都不昂贵。今天我要无私传授给大家的这个能够彻底锁死你家暗财库财富外漏的镇库一宝，配方极其简单，那就是一个纯红色的红包装，在里面整整齐齐放进6枚纯正的金属性硬币。先别急着笑，耐心听完这套生成易经河图洛书的大道。为什么是6枚？在河图洛书这套揭示了宇宙万物能量化身循环的经典里，记载着一组流传了数千年的数字能量密码，叫做天一生水，地六成之。一是天地间水气财富之源萌芽的起点，但光有一还远远不够，要把这股虚空中流浪的水气在物质世界里真正变成可掌控的财富，就必须经历第2步，叫做第六成之。6这个数字在易理的数字5行里是水元素的乘数，也是财富能量的终极大水库。只有当数字6的能量场介入时，那股散漫的财富水气才能在物质世界里真正凝结成一个永不干涸的财富大水库。所以不是5枚，不是8枚，必须是6枚。为什么是硬币，不能用纸币？冰箱5行属金，是你的金库。硬币是用纯金属做的，5行是纯粹的真金。你把6枚属金的硬币放在同样属金的冰箱顶端，这叫同气相求，金上加金，金气通天。当这股纯金的能量在冰箱顶部凝聚到极致，金就会疯狂催生出水，水就是财，财富磁场就会形成源源不断的良性循环。而纸币属木，放在属金的冰箱上会形成金克木，这叫财富内耗。所以切记一定要用硬币，绝对不能纸币。为什么要用面值1元的硬币？天一生水的一是宇宙间所有水元素、所有生机萌芽的始源之数。你选用6枚面值1元的硬币，等于是在用6去乘以1，同时将天一生水和第六成之这2组宇宙数字密码彻底激活。千万不要自作聪明换成5元或50元的硬币。50元的5在5行里属厚土，而土克水，你这是在财库顶上布置6座沙土大坝，把财富生机堵得一丝不剩。为什么要用新硬币？全新的硬币携带的是没有被外界污浊杂气污染过的纯净初始金属磁场。旧硬币身上残留着各种负面信息能量。如果实在找不到新硬币，必须用旧硬币，请准备1碗清水加少许盐，把6枚旧硬币放进去清洗干净，然后在阳光下晒干，擦拭得闪闪发光。这叫消除残留信息，磁场复位清零，破损磨损。生锈的硬币绝对不能使用，这叫拜金。残气放在财库顶上是大凶。为什么一定要装在纯红色红包装里？红色在5行中属火，而火克金。如果你把6枚硬币赤裸裸散落在冰箱顶上，金气就会向四周涣散。而红包装是一个能量封闭结界，它那纯红色的外壳形成一个火烈熔金的局部强磁场，
把6枚硬币散发的所有精气严严实实包在口袋最核心，形成了一个绝不向外散逸的精气能量风口。而且红包装代表着祝福与喜庆，你亲手把硬币装进去，是在告诉天地，我用最感恩、最纯净的心灵，为这个家庭种下了一颗财富生机种子。封口必须死死折好，封起来，绝对不能开口。开口叫财库吐气，封口才叫财富凝聚。具体摆放位置必须放在冰箱顶部的最内侧、最靠墙、最深入的那一个端点角落。靠墙的方向代表背有靠山，基业磐石。放在靠外侧，会因每天开关冰箱的震动而产生流散。放好之后，绝对不要再用手去挪动它。你每拿起来一次，好不容易建立的气场平衡就会被彻底打断。放好了，就把它当成空气。年度更气，每隔12个月，在农历正月初1到15之间，把旧红包装取下来，拆开封口，拿出旧硬币，换上一个全新的红包装和6枚全新1元硬币，封好口，重新放回原位。这个动作叫定期更气，财库常清。换下来的6枚旧硬币，不要供着，直接当普通零钱花出去。他们在冰箱顶上躺了1年，充满了你家财库的超级财富喜气能量。你把它花出去，叫化福天下，散播生机。根据天道给予什么，就加倍收回什么的反哺法则。这股财气会在社会大循环里化作千百倍的全新财富，反哺回你的生命。很多人功利心极强，今天晚上放好红包装，明天一睁眼就冲进厨房看手机银行，发现没多出几百万，就跑来抱怨，这根本没用。我必须打破你这种幼稚幻想。天道改变命运，遵循的是春生夏长秋收冬藏的渐进规律。这套方法放下去之后，最先让你感受到的，从来都不是外在金钱的大爆发，而是你内心和身体上的微观顺畅信号。第一个微观信号，你或你家人近半年来一直纠缠在胸口的内耗烦躁感突然减轻，甚至消散了。以前动不动就发火的家庭主妇，突然发现自己心态变得极其平和。每天早晨走进厨房，看到凌乱的灶台，以前会火冒三丈，现在竟然能哼着小曲从容打理。第二个微观信号，全家人的睡眠质量得到巨大提升。以前整夜失眠、做噩梦的人，在暗财库的暴力磁场被安抚后，住宅内部的能量气流变得像秋天的湖水一样安详宁静。大脑电波会迅速滑入最健康的深度睡眠状态。第二天醒来，神清气爽，浑身充满了使不完的精力。第三个微观信号，在外面工作中，那些说不清道不明的莫名误会、小人使绊子，同事之间的摩擦，突然无形中减少了大半。身边的人不知道为什么，突然开始用一种极其友善、充满信任的眼神和态度来对待你。请千万不要小看这3个微观信号，它们就是你家大环境的空间气场已经彻底被调顺，暗财库已经开始发挥正向聚财功效的最权威信号。气顺了，你这个人的精神状态和大脑思维就会跟着改变，你的眼光变得精准，能一眼看穿投资陷阱。你说话的声音里充满了沉稳的强大底气，客户坐在你对面会莫名其妙产生强烈信任感。本来要谈大半年的合同，往往在茶过3巡之间就签字打款，这才是财富运势发生惊天大逆转的最科学过程。它是通过优化你的生存空间磁场，进而优化你这个财富创造者的身体状况、心理磁场与思维决策质量。人做出的每一个微小决定都正确了，
财富自然就会像万川归海一样流淌进你的生命。今天这堂课讲到这里，关于冰箱的所有五行推导、5个核心禁忌、红包装6枚硬币的秘密配方，我已经毫无保留的全部传授给大家了。但是在今天这堂大课即将结束的最关键时刻，我这个活了快80岁的老头子，必须用我最诚恳的声音再多说几句真心话。如果我不把这层关于命运、关于因果的无上天道内核给大家讲透，那么你今天回去，哪怕把冰箱擦得再亮，红包装放得再准，你也仅仅学到了风水最表层的外在术数，依然没有触碰到让一个家族连续兴旺3代的终极原动力。你有没有观察到这样一个现象？住在同一栋高楼里，同一户型，同样朝向的2家人，3年5年之后，一户日子越过越红火，资产连续翻倍，欢声笑语；另一户却越过越紧巴，不是遭遇裁员，就是投资暴雷，夫妻天天大吵大闹。很多人会说这是命不同，我曾老头子不认同这种宿命论。命确实是天定的，代表你出生时拿到的一张初始底牌，但是运有几兆，运就是你每天面对每一个人、处理每一件事时所做的每一个微小选择，说出的每一句话语，脑海里闪过的每一个念头，在时间长河里不断叠加所折射出来的人生能量真实轨迹。那些财富长青家庭的共同秘密，我走遍全球，拜访过无数真正财富长盛不衰的豪门世家。那些能够在残酷山海中常年保持财富持续畅旺的家庭，背后的根本原因，从来都不是因为他们请了多么厉害的风水师，也不是因为他们供奉了多少招财神兽，而是因为这些家庭里的每一个人都时时坚守着一个极其伟大的共同生活习惯，用一颗真诚、宽厚、毫无算计的感恩之心去对待生命中出现的每一个普通人，尤其是你的爱人、你的父母、你的员工。《易经》文言传里有一句千古绝唱：积善之家必有余庆，积不善之家必有余殃。这2句话绝对不是在讲虚浮的道德大道理，而是在用宇宙间最冷酷、最严密的科学维度，描绘一个关于能量反哺的最真实客观现象。当一个普通人能够发自内心的对身边的人好，体谅太太操持家务的辛苦，回家给一个温柔的拥抱，对唠唠叨叨的父母保持12万分的耐心，经营公司时真心实意的关爱那些每天加班的底层员工，他身上那具由无数细胞和脑电波构成的人体磁场，在散发着一股什么样的能量？这叫充盈天地的正气和德性之光。这股纯正、宏大、温暖的正气磁场，就是一具强大到了极点的财富黑洞和贵人风口。它会在你看不见的维度里，日夜不停的疯狂的吸引那些真正能让你赚大钱的商业机会，真正能帮你逢凶化吉的吉运，源源不断的拉扯到你的生命轨道里来。哪怕这个人今天因为命运不济，住在一间风水格局极其糟糕的公寓里，也完全无所谓，因为他自己全身上下已经演化成了一个移动的超级正向催财大磁场。他走到哪里，哪里的风水就会被他的正气活生生带旺。这叫人杰地灵，人旺风水旺。而反过来，如果一个人对妻子刻薄，对父母没有感恩之心，在外面算计别人，克扣员工血汗钱，他身上散发的是戾气、贪气与枯萎死气。这具磁场会把生命里原本属于他的好贵人和财富生机全部活生生驱赶得一丝不剩。到那个时候，
你就算在家里花几百万请风水师，又有何用？你不过是在一个装满了毒药的肮脏杯子上贴了几张华丽的金箔纸罢了。冰箱在现代住宅里，除了掌控金钱盈缺之外，它还时时掌控着另一样同样珍贵千万倍的东西——家庭凝聚力与情感温润度。我们中华民族自古以来，为什么一定要一家人整整齐齐坐在一起吃顿晚饭？这件最平凡不过的小事，就是把一家老小不同年龄的人的心灵紧紧凝聚在一起的最高无上情感风水仪式。而冰箱里装的就是每天做饭的最新鲜原材料。所以你家冰箱的物资充盈状态，直接决定了你这个家庭的饮食温度，而饮食温度又直接折射出你和家人的情感磁场温度。各位年轻的朋友，在外打拼的游子们，请你们摸着自己的良心想想，你们在老家的已经上了年纪的父母，他们家里的冰箱内部此时此刻是怎样的场景？无数独居老人的冰箱里空空如也，唯一能翻出来的全是舍不得扔的发霉隔夜菜。看着那空洞惨白、塞满死气的冰箱，老人的内心深处该是何等的凄凉。下一次你回老家探望父母的时候，请你这样做：一进家门什么都别管，立刻拉开父母那台旧冰箱的大门，亲自动手把里面所有放了1年半载的姜丝剩菜、变质酱料全部清空，把里面擦拭得一尘不染，然后拉着父母的手一起走出家门，去菜市场大把大把花钱，帮父母挑选最水灵的青菜、最新鲜的活鱼、最饱满的水果，把这些代表着生命朝气和家庭温情的新鲜食材，亲手整整齐齐塞满父母的冰箱。那天晚上，哪也别去亲自扎上围裙，用这些新鲜的食材陪父母做一顿热气腾腾的家常晚饭。当你们坐在暖黄色灯光下吃着饭，老人家看着自家的冰箱终于重新变得满满当当的时候，他们那颗孤独了大半年的心灵，在那个瞬间会感到前所未有的极度踏实、极度温暖。你们全家人在那顿饭里产生出来的那股伟大情感能量，就是全天下你能请到的最顶级、最神圣、能量最无上限的超级第一好风水。孔子在2000多年前就点明了这个天道：己欲立而立人，己欲达而达人。你自己想要站稳脚跟，赚到财富，首先要做的不是去抢夺、算计，而是要想方设法去帮助身边的亲人、父母、员工，先把他们的人生站稳，先帮他们把暗财库填满，温暖起来。你今天在我的课上学到了这套智慧，我希望你回去操作，见证了改变之后，大大方方的把这套不花1分钱的方法传授给你身边那些同样在为碎银几两而愁眉不展的朋友。当你带着纯净大爱把这些智慧传播出去，看到朋友的日子真的开始一天天好过起来的时候，你这个行为在天地的因果功德簿里，就叫真真正正的大积善。天道无亲，常与善人。你为众生积累了这么厚重的宇宙余烬，你觉得你自己的那个小家庭还需要担心它存不住钱吗？天道的大水库早就已经在冥冥之中打开了隐形的财富闸门，将你和你整个家族未来的财富、健康、福报千万倍的倾泻进你的生命，永世长青，永不枯竭。现在请你闭上眼睛，在心里回答我最后一个问题：明天清晨太阳升起的时候，你是继续让冰箱顶上堆满杂物，让财富哗啦啦漏个精光，还是立刻站起身来，亲手把垃圾扔掉，把那个封存了死元财富密码的红包恭恭敬敬放上去，从此向天道发出一句
我愿意为自己的生命和财富彻底负起全部责任的伟大觉醒信号。这所有的决定权，此时此刻就握在你自己手里。做与不做，何去何从，你自己决定。